什么是转龄？从10幼虫脱皮变20幼虫，20幼虫脱皮变成30幼虫，脱皮的动作就是转龄。今天我们要来看的是黑金刚姬兜20转30的转龄过程哦。咦，甲虫老师不是说兜虫的头壳是深咖啡色的吗？兜虫的幼虫头是深咖啡色的，锹形虫的幼虫呢，头是橘色的。这只黑金刚姬兜幼虫的头壳怎么是橘色的呢？因为幼虫要转龄的时候，外皮和内部身体已经快要分离了，所以头壳会变成橘色的，身体的颜色也会变成浅浅的淡橘色。通常都是换土的时候巧遇才看得到，不一定每次都能看到哦。好，这一只是10，然后中间是20，那最大只的是30，头的头幅完全不一样，差别非常的大。欢迎订阅红森林频道，并请分享、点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才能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哦。有任何问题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想看甲虫老师拍哪种甲虫，也欢迎留言让我们知道哦。